没事，不要给 Winter 上压力。他就给 Winter 抢个飞机过来。但是我们这点要掉了。Winter 看能不能抢到飞机吧，我们这个点应该是要掉了。那个轮廓没办法解决掉啊。没有人就没人解。啊！哎呀！哎，漂亮！我说这兵水都难对啊。对呀。Winter，我要上主台 ，Winter，歪了，Winter，你怎么给玩傻了？能放大了！我靠，牛逼！我操，飞机场了！该咋了呢？放我，你放我。有高架，有高架吗？有没有高架？高架。我居然无视了运兵车，我的。这下看清了，嘿嘿。下属了，一个大红耗子窜过去了。
桥下躲导弹来了个 TV 弹。又来了一个，惨案就此发生。2楼打击中。敌方兵力剩余不多，行动继续。注意，据点702遭到攻击。全程的战术巡航导弹打击，寻找掩体。这是最后一道防线，攻击一切代价受控。防空警报，我以为要炸 C1，赶紧跑开。谁能知道对面炸的中间？感谢观看，求求点赞关注。